这只鸡可以不给钱吗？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想不给钱？不给钱肯定是不可以的呀。什么？这边吃饭想不给钱？啊，那你给我等。那您稍等一下啊。好，谢谢啊。叔叔就是他们吃饭不给钱，想要。兄弟啊，这个什么情况呢？哦，叔叔你好，开个玩笑的。我想用鱼换你这只鸡。一换鸡，这个怎么换呢？一换鸡再头一回，这怎么换呢？就我自己钓的鱼嘛，很大的。鱼很大，带来了吗？就叔叔那个鱼还没钓，还在水里面。还在水里啊？那你肯定是假的吧？你鱼还在水里，那你怎么换？哦，美女是这样的嘛，我是今天想先吃，然后明天再帮你们钓。那你明天肯定不会再来了。小兄弟，你如果确实不方便的话，这顿饭我就免费，好吧，没关系。哎，叔叔，我没有遇到困难，我们这个是交换美好，相互信任嘛。就今天你信任我，请我吃了，我明天肯定给你钓大鱼。我给你看一下我平时钓的鱼，叔叔，我钓的鱼真很大的，这都是我平时钓的鱼。这个鱼确实大。这肯定是假的吧？这照片上哪里有这么大的鱼啊？比我人还大。这不是假的，这真我钓的，你看，这跟我长得一模一样啊！看我人像都在这里。我不信，这肯定是假的，骗人的吧？这样吧，信，那个咱们就相信一试，好吧？看这小子也不像那种人，好吧？你沟通一下，好吧？可以吗，叔叔？可以，没问题。真可以用这个鱼跟你换吧？没关系。那谢谢你啊，叔叔。没事。那个我那边还有点事，我就先走了啊，我先过去一下。好，谢谢叔叔啊。跟信宇跟人家沟通一下啊。好。你骗得了我叔，你骗不了我啊。哎，不会骗你的，美女，我明天包给你钓大鱼过来。真的吗？那肯定是真的呀。我还是不信，你别想骗我，我记得你长什么样子啊。哎，要不这样，美女，你实在不放心的话，我加你个联系方式，这样你才能更好的找到我。那好像也是啊，可以。如果明天运气好的话，可以钓个比你还要大的鱼。哪里有这么大的鱼啊？真的假的？那肯定是真的呀，那水里就有这么大的鱼啊。那你是叫那个新颖吗？我打个备注。对。那就这样说好了啊，我就不客气了。可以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好。要想鱼上岸，得用粮食换。咱先给鱼做个饭啊，自己的早餐都没吃，先来把鱼给喂了啊。现在温度越来越高，鱼的口味也越来越重了啊。来，先给鱼调个味，西部风的添加剂多来一点啊。1、2、3、4、5，来个5滴，大火翻炒。就是这个味道，我都饿了，我都想吃。OK， 要想钓得多，必须打真窝。我们先把这一盆颗粒全部打下去啊。走你！打窝的话，咱们就不用打那么远啊，尽量打集中一点，再来。其实昨天叔叔是非常信任咱们的，就是新颖妹妹有点把我们当坏人了，让我们用行动来证明人与人之间还是有信任的啊。来吧，最后一勺了啊，看今天能不能钓一条比新颖妹妹还要大的鱼啊！走你！今天的杆子我们就用根千川7，这类鱼的个体比较大啊。现煮的话，我们就用银飞鱼无铅大物主线12号的，拉力强劲，中了大鱼我们也不怕啊。钩子的话，我们就用个15号的14米啊，这样大鱼咬钩了它就脱不掉了。挂钩的话，我们还是用这个绑好的皮筋颗粒啊，俗称深水鲃，这对大鱼的诱惑力极其的强啊。好，直接挂皮筋就可以了，一钩挂一个啊。这大鱼看到了谁受得了啊？我现在都饿了，我都想吸一下。我们来为新颖抛下希望的第一竿啊，看下能钓多大的鱼。走你！来了，大哥回来，本地的大哥，给个面子。我就看你一下，大哥。哇，这冲击力大呀！哇，大哥别摘了，那只鸡还没给钱呢，大哥回来！哇塞，哇，太猛了这条鱼，还在发力，哇，还在冲，哇！
哈哈，这个鱼给面子，它往回游，我们就赶紧上来，咱们不能给它机会啊！回来，这下给心仪的鱼就交差了啊！这条可不能让它跑掉。哇塞，哇，还可以啊！哇塞，这小猪仔呀，表弟，赶紧来抄鱼！来啊，抄头啊！来，抄！好的，来，表弟，哇，这我们的第一条啊，就这么大！哎呀，哇塞，好活跃，还不，大哥别蹦了，这咱们第一条鱼啊，应该有个15、16斤了。这送给叔叔肯定会开心的，表弟，这个就交给你，拿去下货啊！我们就接着继续搞，看一下能不能钓到更大的鱼，给新颖送过去啊！来了，哇，搞到了，大哥回来，本地的大哥，来，哇塞，大哥，真本地的，给个面子。哇哇！看我不把你顶起来！这鱼也太猛了，又来了！哇，不行！哇塞！哇，这不会是条怪物吧？哎，往后走！哎，哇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！哎，哇，表弟来帮一下我！哇！哇，这太滑了！哇，这鱼，这突然发力的这个鱼，回来呀，小宝贝！基本上稳了，这条鱼跑不掉了。嘿，这回给新颖的鱼就有了啊！来，哇！哇，表弟准备抄鱼了！哇，这条可以啊！来，抄头啊！来，抄！哎呀，可以！哇，搞到了啊，表弟！哇，这条小发猪，喂，表弟拿到这个！哇，差点被它跑了！来，又来一条小发猪啊！我看一下，哇！20斤，妥妥的20斤啊！这一条比一条大呀！哇塞，你们看这个皮毛多漂亮！哇，表弟，交给你了啊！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能不能搞到更大的啊！我们继续来了！哇，大哥，回来，大哥，本地的！哇，这鱼猛啊！回来，表弟，抄它！哎呀，哇，这抄网还是小了呀，抄不下。咱们已经钓到了4条啊，表弟，这个你拿着，我去收装备，赶紧给我叔叔送鱼去。走，表弟，马上就到了。哇，这里好漂亮啊，还有床哎。来，哇，哎，那里有3个美女啊，我们喊她过来一下。还记不记得我？留一下。你们老板在不在？还有那个新颖。那你们稍等，我去给您叫一下，稍等。好，谢谢啊。好大的鱼，从没见过这么大的鱼。没有见过吗？没有。我提起来给你们看一下啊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看这个。可以摸一下它吗？那可以啊。哇，你看很金白，就很嫩的那种。对，这个鱼非常好吃的。哇，没吃过那么大的鱼。你们是哪里的？我们来自多才的贵州一个黔东南苗族共同的一个。贵州的。对的。果然云贵川那边的姑娘就是美。等你们想吃，我下回带你们吃，钓给你们吃。哎，老板，那肯定来，这给你钓的鱼。我去，这么大！可以吧？真的钓来了，真钓来了，每天真的是没做这个打算的呀。交换美好吧，是不是？相互信任的。哇，这个鱼真的，这个鱼还真就比我大了呀！兄弟啊，这个鱼真的是大的。啊，可以吧，叔叔？比我可以。满不满意，叔叔？相当满意，这就是诚信。
那必须诚信嘛。相当的那个主要是叔叔昨天那么信任我，然后这个鱼就是今天特意为你们钓的。可以，这小伙子非常真的非常优秀。我提起来给你看一下啊，哦，就这个是最大的，哇，可以吧？好大呀！大吗？我来练定一下，比一下是吧？这个是的，外面钓到的卖在这里是吧？不是给老板的，老板昨天请我吃了饭，我跟他交换的是在外面钓的，啊，自己钓的。自己钓的，在人家哪个地方钓的？水里面，哪个地方？就是水里面钓的。我也是钓鱼的，你说哪个地方？哦，这样的。水里钓出来的。你有没有装鱼的？有，那个，可能这么大的盆子都没有啊。放鱼池吗？现成的鱼池。放这里面吧。可以，放那里吗？行，可以。啊，来，哎，哇，哎呀，等一下我怕捞不到啊。捞不到，明天让他打捞。打捞是吧？还能抢救一下这个鱼。来，倒下去了，叔叔。好，哇，这么多啊！你那天就吃2个菜，你搞这么多鱼已经鱼给我，逃跑了。已经好了。这你划得来吧？你这个，哎，叔叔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没有划得来与划不来，最主要是信任是无价的。下次再来好吧？那可以，找我续一好吧？啊，下次绝对给你安排到位。给我安排。好吧哈。要不这样，叔叔，那饭我就不吃了，要不下次我有时间带欣去钓鱼。可以，让我看一下哪里钓这么大的鱼。可以吧？可以。那就这样说好了，叔叔行。那我就先走了，还有点事。你下次要记得带我去钓鱼。那可以，那我就先走了啊。好，拜拜。下次给你们钓鱼吃，可以吧？等我们期待啊。那可以，拜拜。